这位是小偷程灵，哼，傻了吧唧的，哼，我家孩子再傻，也总比那些张嘴就不说人话的老妖怪强多了。 Tell me your story and I'll tell you mine. I'm all ears. Take your time, we got all night. Show me the rivers cross the mountain scale. Show me who made you walk all the way here. 周兄，没想到咱们又有缘相聚了，大热天的。 喝杯茶解解暑吧。双姐姐，看到我有没有开心啊？呀，现在可以让我们扭头了。主人，怎么回事？ 谁欺负你了？告诉我，不能再打断他的腿。你不是说过行善积德的都是大傻子吗？是谁感化了你？你不是好人，走吧，我们走。哎。 真的吗？你个该死的！哎呀，你干嘛呀？这么大人了还住我们别墅呢？大，你有多大？你就是嫁人了、有婆家了、生孩子、当娘了，我想救也是随便救。你不是我的丫头吗？那我不就成你了？